大年初一，元宝吵着要去看《流浪地球》啊！看完以后，他的影评竟然是：机械狗爸爸好可爱呀！如果能把它带回家就好了。当然可以啊！你看，就是这个，这里有联合国标志，上面还有机械狗的编号，里面肯定是机械狗笨笨啦！赶紧回家玩笨笨去喽！笨笨，快出来啦！你看，这是笨笨的防御形态，它把自己变成一个箱子啦。你这是看电影看入迷了吧？我们还是一起来研究一下怎么变形吧。先来看看怎么把它拉开。哎，很简单嘛，轻轻一拉就开了。拉开以后，这两边就可以打开了。我变。妈妈，这是笨笨的机械臂呀！这关节灵活度也可以啊，不紧也不松，刚刚好。哎，我看到笨笨的头了，反了，把它转过来。我知道啊，这样看起来好像一个照相机哦，而且还可以变换各种表情呢。好可爱呀！然后总体来说，我觉得变形难度适中吧。那当然，有我在旁边教你嘛。好，我还得谢谢你呗。好啦，笨笨的头部已经变出来了。快把脚也变出来吧。这比较简单，从中间拉开，这样的话4条机械腿就可以打开啦。最后再把两侧的盖板都合起来，孔位对准扣紧。好喽，机械狗笨笨变形完成，简直跟电影里的一模一样。这可是中国科幻电影和无爱 Toys 中国原创变形玩具的结合，妥妥的中国制造啊！笨笨，快和我一起去执行任务吧。笨笨趴下，笨笨立正，哇哦！笨笨跟我握手。Hello？ 错啦，是手。对，我错了，我来生成。你好，笨笨。你好，请问你是涂恒宇吗？不是，我是小元宝。快点放手啊！去帮我拿支笔。拿笔？小元宝，你的笔来啦！好，再帮我去拿块橡皮。来，小元宝，你的橡皮来啦！这么少啊？再多拿一点。好，我天，这笨笨也太能扛了吧！哎，把水壶拿来试试看。好，那拿走，来试试看。我的天哪！幸好这脚底有避震，虽然笨笨往下一沉，但还是把这500毫升的矿泉水牢牢的接住了。作为一个机甲玩具来说，能做到这个地步也太优秀了吧！你这是要干什么？笨笨，帮我去捡橡皮。什么？你这上来死啊！有啦，还有什么？笨笨还可以做按摩。啊！每一个需要陪伴的时候，笨笨都在，就像妈妈和我。